爱他，就送他去纽约，因为那里是天堂。如果你恨他，就送他去纽约，因为那里是地狱。这句北京人在纽约中的经典台词，深刻地描绘了一个关于北京人在纽约奋斗与挣扎的生存故事。这个故事当年引起了轰动，成为了第一部关于反映中国人处于赴美移民浪潮的经典之作。为本剧演唱主题歌的创作型歌手刘欢，在中国流行乐坛20多年的历史上是个不能忽略的名字。他总是以最真实的形象彰显着他的个性。从他最初开始演唱便衣警察的主题歌被人们熟知后，便走上了创作型歌手的道路。北京人在纽约就是他最成功的代表作品。是我